别过来，滚开！他们亲手将自己的老大送入大海，随后非洲拉至最快，驶向黑暗远处。有数千艘非洲正在快速靠近新大陆，预计天亮抵达。在意识消散的最后一刻，他艰难地挤出了一个笑容。这是王麻子说的，真正的男人哪怕临死前也是要笑得死。江北防线上，近黄昏，陈凡站在城墙上，望向数千米远被隔绝在外的大批鬼巢，数量之多令人发指，而且通过所散发出来的气息和哨塔都能知晓，这批鬼巢的实力要更强，远超昔日皇族。少爷站在身旁的瘸猴有点紧张的沙哑道：“2年后保护期结束之后，怕是要迎来一战。”陈凡停顿了一下后，才轻声道：“战就战。”樊玉只是不愿战，但并不惧战。这批鬼巢虽然看起来数量极多，实力极强，但天道炮齐射一波，差不多就清理得七七八八了。他肯定不会等保护期结束才开打，那样就不好控制了。夜深时，雷雨海域碎裂这个消息也被冯奇亚大陆所收到，必须搏一搏了。这是上天给机会。冯奇亚大陆之主因紧张开始在大殿内不断渡补，良久后才有些恍惚地瘫坐在大殿上。1个时辰前，他已下令秘密非洲部队即刻起飞，携带天道炮前往新大陆，以最快速度占领新大陆。自从樊玉上次展现了那种夸张到极致的手段，他就怕了樊玉。他知道樊玉也不想开战，是对方正在发展中，一旦对方结束发展，第一个开战的目标便是他们冯奇亚大陆，所以哪怕再怕，他也必须得谋一线生机。如今他等到了一个机会，趁雷雨海域碎裂，樊玉所有心神都被雷雨海域碎裂所牵动时，不惜一切代价轰炸新大陆，快速占领新大陆，然后凝聚大陆核心，晋升至3级大陆，从而一举奠定胜局。这次他是拼了命的，3000艘非洲近乎底蕴皆出。陈凡啊，陈凡！这个浑身散发着紧张气息的老者，双目布满红血丝，焦虑不安的紧握椅子扶手，呢喃着：“你把我逼得太紧了，你但凡给我留条活路，也不至于这样。我拿大陆底蕴搏一线生机，你又该如何处置呢？”黄昏，整整3000艘非洲近乎沿着海面超低空飞行，速度拉至极致，目标直至新大陆。虽然紧贴海面，会有可能被海里的鬼物撕碎的风险，但这种赶路方式最大的好处就是足够隐蔽，可以最大程度的减少被发现的概率。只是他们不知道的是，距离他们不远处，一艘繁育非洲正在全速朝新大陆驶去。站在甲板上的不是别人，正是此时意气风发的张太平。樊玉那边已经为我们准备好了庆功宴，只要回去后，所有人领功领赏。樊玉商阁17州长张太平此时望向远处空无一人的海面，满脸笑意的大手一挥，随后才准备拉升高度，永夜快降临了，不能距离海面太近。甲板上时不时传来谈笑声，气氛显得极好。但就在这时，站在甲板上的张太平突然余光看见远处紧贴海面的地方，有大批非洲正在贴海疾驰，数量极多，没有樊玉旗帜，也没有任何势力的旗帜，是樊玉的非洲。他刚准备掏出传音符联系对面，便看见数十艘非洲已经调转方向，朝他疾驰而来。这里是樊玉商阁外出探索队17组，联系。站在甲板上的张太平面色微变，低头望向手里没有散发出任何光芒的传音符。他的传音符通讯早就不知在何时被切断了，所说的话一个字都没传出去，根本没联系上对面。而在前方，数十艘非洲已调转方向，朝他疾驰而来。来者不善，此处不是什么特殊区域，那传音被切断，就只有一种可能，对面做的几乎没有丝毫犹豫，满舵跑。张太平转头望向朝船舱快速跑去的手下，怒吼道：“是敌人！足足数千艘非洲，这股庞大的力量，若是在樊玉毫无知晓的情况下抵达新大陆，那对新大陆的摧毁是致命性的。他必须将消息传回去，是冯奇亚大陆，还是黑鬼大陆，又或是某个未知势力？难道又是冯奇亚大陆？该死！这冯奇亚大陆就和一个不断蹦跶的跳蚤一样，无论敲打多少次，总是安静不下来。眨眼间，3000余艘非洲继续保持着前进方向，朝新大陆方向疾驰而去。而那从队伍里分散出来的20多艘非洲，紧紧跟在他们非洲身后，一前一后，在大海上开启了亡命狂奔。樊玉的非洲有速度加持，那是在巨攻防的天道赐福效果加持，速度翻倍，消耗翻倍。按理来讲，应该能很快甩掉身后的非洲，但身后那20多艘非洲紧追不舍，速度和他们不相上下。这样不行！面色有些微微煞白的张太平不停敲打着手里的传音符，通讯被彻底阻断了，传音符根本无法使用。显然跟在身后的这20几艘非洲里，有可以阻挡传音的异宝。轰！搭载在他们非洲上的是神炮，尝试性的对着身后紧追不舍的数十艘非洲开火，距离较远，尝试了数次都未命中，被轻松躲开。而跟在身后的那数十艘非洲，显然只是想就这样跟在他们身后，也没有开火攻击他们的想法。这是一场偷袭。张太平瞬间明白了对方的意图，对方要做的是尽可能不被任何人所发现。抵达新大陆，他们一死，命牌碎裂，樊玉那边便会升起警惕之心。这里距离新大陆还有1夜路程，一切顺利的话，那大批非洲天亮便可抵达新大陆。新大陆上并没有太多城防建筑，
一旦遇袭，几乎没有任何反抗手段，必须想办法将消息传回去，让狱主提前做出准备。老大，那个在崎岖岛一直留守在非洲上的年轻男人，从怀里掏出袖珍手炮抵在自己下巴上，此时有些牙关发颤道：“只要命牌碎裂，樊玉便知有事发生。你刚立了大功，功成名就，永业大陆那边还等着给你开庆功宴呢。你老婆孩子还在家里等着为你接风洗尘，你得回家。我先走一步。”不行，身旁另外2个男人面色同样有些泛白，没人在面对生死时会不恐惧。其中一个略微年长的男人挤出了一个有些艰难的笑容：“开什么玩笑呢，荀巴！当初探索崎岖岛都没让你下去，现在怎么可能让你先走一步？你是我们几人中最年轻的，你还可以活很久，死了太可惜了。死一个人，樊玉也不知道会不会重视。我们兄弟俩是孤儿，无依无靠的，我俩一起走，这样樊玉那边也会重视的。都别废话了。”还没等年轻男人开口反驳，张太平便面色阴沉的一字一句道：“我们要传回去的是具体信息，仅靠命牌碎裂无法让樊玉知晓。有足足数千艘非洲，这些非洲上不知搭载了多少天道炮。”就在这时，永夜如期降临，周围陷入一片漆黑。虽然看不见，但他能感觉到那几十艘非洲能精准在黑暗中定位到他，并紧跟其后，如捕猎的豺狼般。张太平最后看了眼熟悉的甲板，下意识望向了永夜大陆的方向，那里有等他的妻女，有他来了才能开席的庆功宴，有升官加爵，有名扬万里，但那是远方。而在近处是一直跟着他的手下，是一口一个老大叫了不知多少次的手下，是跟他在外出探索时彼此完全信任的伙伴。张太平深吸了一口气，抛弃了脑海中所有杂念，从怀里掏出一柄大刀，几乎没有任何迟疑，在几人完全没有反应过来的情况下，对着自己大腿猛地砍去，2条腿瞬间跌落在甲板上，鲜血横流，剧痛让他几乎瞬间晕厥过去，又顺手拿过一旁的2个火把，怒吼着将火把塞进大腿根本伤口处，勉强止住血后，才有些颤声道：“将我扔进海里，你们继续往前开，引走他们。等他们的医保范围过去后，我用传音符联系樊玉，那2条腿别给我丢了，给我埋进崎岖岛里，说不定有朝一日我就回来了。本来我心里就挺对不住我，这次是我们一起出门行动，但开辟榜上只有我的名字，没有你们的名字。这次你们带着功劳回去后，也可以当州长了，以后你们也是当老大的人了。别他妈废话了！”躺在地上的张太平望向前方3个眼眶通红的人，低吼道：“趁我现在还有点力气，扔进海里，还能多活一会儿，撑过他们非洲离开。再耽误下去，我他妈快死了！”是，年轻男人眼眶通红，紧咬牙关，怒吼着，快速降低非洲高度，直到近乎和海面持平时，另外2个平日从不会落泪壮汉，此时也泪眼婆娑地将他们的老大亲手扔进海里，随后才快速拉升高度，尽可能将速度拉至最快，驶向黑暗远处。扑通，冰冷且刺骨的海水瞬间让原本有些晕晕沉沉的张太平清醒过来，挣扎地从怀里掏出大把丹药装着祭坛圣水的瓷瓶，往嘴里倒去。他不知道自己身边有没有鬼物，只能尽可能让自己漂浮在海面上，紧紧握住手里的传音符，嘴唇微微发颤，祈求命运眷顾他，在跟在身后的数十艘非洲离开之前，不要有鬼物找上他。海水带来的冰冷，断肢所带来的刺痛，失血所带来的晕厥，此时的他近乎强弩之末，或许是快死了。他感觉自己的思维比平时要快上不少，不知不觉他突然想到了狱主，他和狱主只近距离接触过一次，是在发现新大陆的庆功宴上，狱主拍了拍他的肩膀，说他做得不错。此后他就一直为樊玉卖命，直至樊玉越来越兴盛，他也讨了老婆，生了一个孩子，在樊玉里也是一路升职，直至成为商阁外出探索组的州长。此次又立了大功，回去后或许有机会担任商阁探索组的副组长，再沉淀几年，或许能碰一碰副阁主的位置。只是镜花水月，一触即碎，他好像有些后悔了。那2兄弟无父无母，从性价比来考虑，应该是让这2兄弟死的，或者让荀巴死，但当老大的总得保护好自己的人才行。血流的越来越多了，手里的传音符依旧无法使用，他就这样漂泊在海面上，隐隐感觉好像有什么东西靠了过来，来不及有任何耽搁，将传音符咬在嘴里，双臂拼命来回波动，企图逃离黑暗中朝他靠来的鬼物。1米、3米、5米，他尽可能的朝远处逃去。就在这时，传音符上闪过一丝白光，可以正常使用了，来不及丝毫耽搁，他几乎用出最大的力气，任凭海水倒灌在自己的嘴里，撕心裂肺的高吼道：“有数千艘非洲正在快速靠近新大陆，预计天亮抵达。”张太平觉声音戛然而止，一个体型足足有10数米长如鲨鱼般的鬼物，不知何时已来自他身后，张开血盆大口，一口将其吞下，意识开始快速消散。在意识消散的最后一刻，他艰难地挤出了一个笑容。这是王麻子说的，真正的男人哪怕临死前也是要笑得死。王麻子是他的老上司，也是他想成为的人。崎岖岛有30%身躯便有概率复活，虽然概率极低，但至少留个念想吧。完了，他突然想到一件事，有了这个念想，他的妻子可能就不会改嫁了，孤儿寡母的活得会很难。该死，早知道就不留这个念想了，还是考虑不周啊！嘟嘟嘟，刺耳的警报声在无名山响起。留守在命牌室的樊玉成员在听见命牌碎裂的时候，在大片命牌中快速扫视着。当视线快速停留在张太平的命牌
台上时，面色瞬变，第一时间拉起警报，并迅速将消息传给自己上级。樊玉这些日子立功最大的人，第一个发现了稀有岛屿的人。樊玉已为其准备好了庆功宴，如今死了，这事儿非同小可。而与此同时，暗阁那边也快速张太平汇报上来的消息送至陈凡手里。啪！无名山1号洞穴里，陈凡面色阴沉的一脚踹开房门，大步朝洞穴内的传送阵走去。身后瘸猴快速从屋内跑出来，将一件皮袄披在陈凡身上。他刚入睡便被惊醒，张太平死了，数千艘非洲夜袭新大陆，而且有不小可能性是冯契亚大陆的人。他已经受够了。这一年里，冯契亚大陆多次挑衅，樊玉为了不开战，几乎是尽可能的大事化小。但这个冯契亚大陆就是既吃不记打，再次率先出手挑衅，发展他妈，必须得先弄死冯契亚大陆。樊玉导弹基地听令，朝冯契亚大陆14个重要位置发射14枚20级携带的蘑菇云通天柱。听我命令启动。天苍阁听令，快速清点樊玉现有鬼石，将能调动的鬼石和资源数量全都清点出来。后秦阁听令，快速将新大陆上的非作战成员调回永业大陆。气阁听令，一步一礼。当他走至传送阵前，3道命令已经快速传达下去。跟在身旁的瘸猴此时压根不敢搭话，快速复述着命令并传达下去。本来已经夜深人静的无名山，瞬间变得灯火通明，无数人开始跑动。紧接着，樊城。整个江北都变得灯火通明，樊玉几乎瞬间便进入作战姿态。陈凡不知何时快速凝视在身旁的内线上，有点焦急的一把拉住陈凡：“你先别冲动，目前还不知这批非洲来自哪方势力，你率先开火轰向冯契亚大陆，万一这批非洲是其他势力的，樊玉会同时面临2个敌人，会拖垮的。战争会拖垮发展，鬼石全都拿去打仗了，2年之后的保护期过了，又没有雷雨海域的天险，很难在群敌环伺的处境下生存下去。”陈凡面色阴沉如滴水般的停下脚步，转头望向那先生：“就算同时和2座大陆开战，我陈凡也认了。如不第一时间轰炸冯契亚大陆，那这场战争会一直持续，届时才会拖垮樊玉。战争不是温水煮青蛙，是拼命一搏，要不他死，要不我死。我从江北荒原雨季中崛起，经历过的生死危机大小无数，我比你更清楚如何打仗。就算这批非洲不是冯契亚大陆的，我也要周围所有大陆都知晓何为樊玉的愤怒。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一直来挑衅樊玉的。你现在要做的就是安静看着。”说罢，陈凡甩开那先生，大步朝传送阵走去。那先生有些面色复杂的沉默在原地，这是陈凡和他说话最重的一次。他知道陈凡这次是真动怒了，宁愿打乱接下来的发展计划，也要彻底展示一次樊玉的底蕴。只是战争注定是亏本的，之后的发展怎么办呢？陈凡他突然想到了什么，没有开口，而是声音直接在陈凡脑海深处响起：如果能找到张太平的3成尸首，和紫色一宝天运一起安葬在崎岖岛，可有10成概率复活。他没开口讲出来，因为天运实在稀有，他不想让太多人知道，从而将陈凡架在火上，是否使用得让陈凡自己去做抉择。天运樊玉目前只有一个，还是上次在护翼大陆击杀天道鬼所掉落，也不知道陈凡听没听到，已消失在原地。抵达新大陆，新大陆早已得到陈凡命令的载具工坊，正在快速生产非洲，而陈凡则是走到这一艘生产出来的非洲前方，快速搭载20级天道炮，他要在海域上迎敌，尽可能避免战争爆发在新大陆的上空。阵阁成员则是快速在一艘安置天道炮的非洲甲板上布置传送阵，王麻子则是面色愤怒的在一旁对一众待会儿准备驾驶非洲迎战的州长进行着最后战前动员。冯契亚大陆一而再再而三的挑衅我们，如今更是派出数千艘非洲准备夜袭新大陆。张太平临死前将消息送了回来，我们要做的就是用天道炮告诉这批赶来挑衅的非洲，但扰樊玉之敌有死无生。愤怒之余，陈凡也没失去理智，快速派人伪造着黑鬼大陆的旗帜，将这几十艘非洲伪装成黑鬼大陆的商船。天道炮之间的对轰，先手的优势无限大，只要先手便可以快速建立优势。他要做的是伪装成黑鬼大陆的商船，然后正面迎上那数千艘非洲。通天柱目前还没有发射，张太平那一组其他成员未死，也没有任何消息传回，这意味着对方大概率有可以屏蔽传音符的手段。驻扎在冯契亚大陆上的暗阁成员也并未身亡，对方想偷袭，通天柱一开火，冯契亚大陆便知道自己行动已暴露。他现在要做的就是假装什么都不知道，然后在双方非洲开火的一瞬间启动通天柱，立刻对冯契亚大陆重要位置进行第一波打击，然后正式开战。这次是正式开战，不死不休。后秦阁在不断忙碌着，将一箱箱鬼石快速搬上那一艘非洲中。没有人喊累，所有人神色中都带着一丝愤怒。冯契亚的多次挑衅已经让他们所有人都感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愤怒。冯契亚大陆鬓角发白的老者正跪在祠堂面前，身子因紧张有些微微颤抖，握着3炷香呢喃着老祖宗保佑，希望计划一切顺利。身后手下则是不断汇报，尚未被发现，距离新大陆还有5000公里、4000公里。中途发现一艘非洲携带镇压塔建筑的非洲一直紧跟其后，确保没有任何消息传出。3000公里、1000公里、100公里，即将抵达新大陆。跪在地上的老者偏头望向窗外，永夜已经褪去，鱼肚白的天空上覆盖在大地上，思绪渐渐收了回来，低声着传令下去，准备回家吃饭了。
黑鬼大陆，这座被98%区域都被鬼物占领的大陆，地底却打造的极其繁华，一座座大型城池聚集着无数子民，一条条地底隧道连同着各个城池。陛下，那个一直负责和梵域贸易的老者，此时已褪去人类伪装，变成一只半人高的黑耗子。丹西跪在一座大殿内，有些迟疑道：“冯奇亚大陆的数千艘非洲，还剩100公里便抵达新大陆，我们真的不知会梵域吗？论潜力，我认为梵域要远超冯奇亚大陆。交好梵域对我们蜀国来讲，比交好冯奇亚大陆要更有利。”在大殿后方墙壁，清晰浮现着黑鬼大陆附近的所有海域状况，包括其他大陆的具体坐标，以及此时在地图上，数千个红点正快速朝新大陆的方向疾驰而去。梵域对此好像没有什么反应，他们看不见梵域的非洲调动。坐在王座上，怀里抱着权杖的一个大灰鼠，正盯着正对面墙壁上那幅巨大地图恍惚着。梵域没有购买我们的加速阵盘，无法清楚梵域的非洲调动。他们黑鬼大陆主打贸易，其中一件商品便是加速阵盘，由他们蜀国的阵法师打造，极难获得，安在任何载具上都可载具速度翻1倍，当然消耗也会翻1倍。很多大陆向他们采购了这款商品，他们标价并不高，几乎是成本价。这款商品本不是盈利品，在打造加速阵盘时他们动了一点手脚，只要加速阵盘启动，地图上便可浮现出红点，这一点可以让他们知晓附近所有大陆的军事调动。能启动加速阵盘的非洲肯定是有军事目的的，毕竟启动消耗不低。但他们尝试着给梵域推荐过几次这个商品，梵域那边买了几个后就不感兴趣了，并未大规模采购，不可能不感兴趣，只能说梵域或许发现了他们在阵盘里的小手段，但没点破。陛下，丹西跪在大殿内的黑鼠有些焦急地再次开口道：“再不联系梵域就来不及了，这是交好梵域的最好机会。”不联系。坐在王座上的大灰鼠缓缓摇了摇头：“我当初派你送给梵域的见面礼升了1级，就代表着我很重视梵域的潜力。但我们黑鬼大陆是中立大陆，不参与任何大陆的纷争，这是蜀国立命的根本。更何况，就算新大陆被毁，对梵域影响也并不大，顶多是会影响我们和梵域的贸易渠道。我们可以在战后给梵域送去一笔鬼石，当做人道支援，但不能泄露战略情报。最重要的是，要如何对外解释我们知晓冯奇亚大陆的军事调动呢？那样或许会泄露加速阵盘的秘密。”跪在地上的黑鼠刚准备说些什么，但在抬头看见陛下眼里不容置疑的眼神后，还是缓缓低下了头，声音有些沙哑道：“是。”而在地图上，那数千个红点已经距离新大陆越来越近了。天亮了，新大陆上10几艘插着黑鬼大陆旗帜的非洲缓缓升起，甲板上堆满了货物，3、5人在甲板上聊着天，看起来极其放松。呈阵型朝前方飞去，2炷香后，便看见了远处数千艘非洲正在紧贴海面疾驰。站在一艘非洲甲板上金不易容的王麻子，眼里闪过一丝阴霾，但脸上却涌起极其开朗的笑容，高举右臂摆手，打着招呼：“是黑鬼大陆的商船。”那数千艘非洲其中一艘非洲的甲板上，一个男人正在快速汇报道：“近些日子，黑鬼大陆和梵域来往贸易颇为频繁，其中黑鬼大陆经常会从梵域大宗采购灵米。那10几艘非洲甲板上堆满了米袋，里面装的应该就是灵米。”甲板上身穿麻衣的指挥官此时眼里闪过一丝厌恶：“怎么在哪都能看见黑鬼大陆的商船？而且看起来他们将我们当作梵域的非洲了。不要轻举妄动，马上就抵达新大陆了，让他们过去。”明白。与此同时，他也笑着高举手臂摆了摆手，尽量维持着一副和平的气息。但下一刻，他突然反应过来一件事：他是从冯奇亚大陆笔直来到新大陆的，黑鬼大陆的商船返航，不应该前往黑鬼大陆那个方向吗？怎么能和他撞面呢？他这个方向就只有冯奇亚大陆啊！不对，他面色微变，瞬间反应过来，但为时已晚。只见不远处那10几艘非洲，不知何时成一条长龙散开在空中，一门门20级天道炮伴随着击破声从非洲底部伸了出来，并将炮口对准他们。炮管上的纹路开始快速闪烁，那是已经在蓄能了。散开，还击！这个先锋指挥官怒吼着，快速下达了一条指令。只是已经晚了，天道炮对轰，先手必赢，没有哪个非洲能硬抗一发天道炮的。下一刻，10几道极宽的炽热光柱，携带着无穷恐怖的威力，从10几艘梵域非洲所搭载的天道炮口中咆哮而出，划破天空，点亮海面，将数千艘非洲瞬间笼罩进去。10几道炽热光柱，像是在告诉这个世界，这里是老子梵域的地盘一般，将3000余艘非洲全部笼罩进去，如顽童用橡皮擦拭去草稿纸上的错误一般。错误清除，冯奇亚大陆的错误决策，3000艘非洲就这样被轻而易举地抹除，仅在天上留下数十道虚无痕迹。新大陆岸边，在天道炮启动一瞬间，非洲自毁。非洲上的所有人通过传送阵撤回新大陆，站在岸边亲眼目睹了这场造价极其昂贵的烟花。这一次对敌便消耗了60亿枚鬼石左右。战争在彻底结束前几乎没有任何回本的办法，这就是战争的残酷。60亿枚鬼石，他好不容易搞来的一个1级黑渊，也仅仅只能开采出100亿枚鬼石而已。但事与愿违，总有不长眼的要多次挑衅，打得一拳开，撵得百拳来。这场仗必须打，才能迎来发展。陈凡站在新大陆1号据点的城墙上，安静地看着这一幕，拿起手里的传音符，轻声道：“发射。”紧接着又补充了一道命令：商格出动。下一刻，位于永业大陆无名山后方的导弹基地
14根储能了天道炮威力的20级通天柱开始快速震动，并缓缓升空。那些将整个永夜大陆都围在其中的无数鬼物，此时下意识纷纷抬头望去，目送着那14根通天柱一直不断升空，直至消失在视野尽头，直至升空至2万米，随后才开始在高空向冯奇亚大陆疾驰而去。这是樊玉第一步反击，也仅仅只是个开始。在冯奇亚大陆非洲尽数被摧毁的第一时间，正跪在祠堂里的老者便知道计划再次失败了，脑袋埋在地面，迟迟不愿起来。他不知该如何处理接下来的事情，接下来会是樊玉的疯狂反扑。此时他唯一的希冀就是希望樊玉没有储备那么多的通天柱。而在沿海区域，樊玉驻扎之地，此时暗格留守在此处的成员已逃窜至一处悬崖边，身后便是足足数十米高的一片汪洋，已是绝路。而在不远处，数艘非洲悬在空中，近100人围住他们，其中一人缓步上前，尽可能好言相劝道：“几位好汉，前方已是绝路，无处可逃了。我在这里可以做一个保证，将你们带回去肯定是好吃好喝的供着，绝不会让你们受一点酷刑。看在咱们相处了这么多天的面子上，给我个面子行不行？”呼哧呼哧，站在悬崖边缘处，棱角分明、满脸狠意的男人，此时遍体鳞伤、气喘吁吁地半弯着腰，手里拎着的匕首因手臂微微发颤也握不稳了。但他此时却没有一丝绝望的感觉，反而咧嘴笑着，极其开心。喂，冯奇亚大陆的小崽子们，我已经收到消息了，你们冯奇亚大陆派出了3000艘非洲，准备袭击我们新大陆，结果全军覆没，有去无回。现在开始害怕了，害怕我们樊玉的反扑了，准备抓住我们当谈判筹码了，对吗？早他妈干嘛去了？他用匕首指了指胸口那个匕首袖章，看见了吗？这是樊玉暗格的标志，你出去打听打听，哪个樊玉暗格出来的是怕死软蛋？男人大喘着气，望向跟在自己身后的一众暗格成员，兄弟们，我想各位没人愿意被扔在谈判桌上，让樊玉为难吧？这样就算活着回去，诸位能在同僚面前抬得起头，贪生怕死樊玉之人，那必然是抬不起头的。小七将匕首在手里挽了个刀花，嘿嘿笑着：“老大，你知道我这人从小好面，我也是了，面比天大。”好，这个棱角分明、满脸狠意，这辈子几乎从来没笑过的男人，在这一刻甚至有些放肆地展露着自己的笑容，深吸了一口气，也不顾身上伤势的痛楚，只是感觉畅快淋漓地高吼道：“小崽子们，都他妈听好了，老子先走一步，地狱等你们！希望你们会喜欢狱主的做事风格。”所有人听令，自刎归天。下一刻，男人手臂突然不抖了，极其果断地自我了断，身子砸向身后满是浪花的汪洋大海中，而剩下所有人也纷纷效仿。真好啊！自由落体的过程中，其中一个成员的意识正在快速消散，还残留着一丝意识。他依稀看见了不少人站在悬崖边，满脸焦急地望向来。敌之痛，他之快。他突然很想嘲讽对面的无能，只是已经没有力气了。生命流逝的速度比他想象的要更快。他突然有些后悔，他来冯奇亚大陆来太早了，魂雷还没配给他，不然此时应该有一场烟花，那样会更壮观一点。希望狱主这次不要再考虑那么多了吧。干他丫的！新大陆，陈凡虽处于愤怒之中，但理智尚存，坐在指挥室内，指着摆放在桌面上的天眼沙盘下达着作战计划。以下为初步作战计划：通天柱会轰炸冯奇亚大陆内部的重要区域，让冯奇亚大陆陷入战乱状态。当商格非洲即将抵达冯奇亚大陆时，樊玉会开始覆盖轰炸冯奇亚大陆的北部大陆沿海地带，确保清除掉绝大部分有生力量和防空炮、防线等抵御设施。紧接着，王麻子，你需带领商格从冯奇亚大陆被清理过后的北部登陆，我会和你一起登陆，快速在北部沿海区域铺设下足够多的鬼火，并在范围内铺设一条700公里的城墙。这条城墙上安置35门20级天道炮，随后开火，彻底清除冯奇亚大陆。计划可有意义？话音落下，会议室内一片鸦雀无声，所有人都清楚地知道，狱主这次是真生气了，而是前所未有的生气。一旦计划成功，这35门天道炮一旦齐齐启动，将会像是用沾满猪食的抹布清除油渍一般，轻轻一抹，世间便再无冯奇亚大陆，无人幸存，这是灭绝之计。众人思索了一会儿后，纷纷摇头表示自己没有异议了。好，正式行动。就在这时，收到信息的少秋面色微变，沙哑道：“狱主，留守在冯奇亚大陆上的暗格成员已尽数牺牲，冯奇亚大陆那边想活捉他们，从而增加谈判资本，但他们主动自刎葬海，那边专门讲明人不是他们杀的，他们只是想邀请我们的人去吃饭，我们的人非要自刎跳海，命牌已悉数碎裂。”陈凡缓缓闭上双眼，此时他已进入作战状态，不能被这些事情所影响情绪，从而做出错误判断。只是停顿了一下后，才轻声道：“知道了。”作战计划继续。还有一件事，冯奇亚大陆那边送来了一封书信，说愿意为这次冒犯支付足够多的战争赔款，希望双方可以坐下来好好谈一谈。数额给了300亿枚鬼石，并且保证这次一定是高级鬼石交付。挺好，他还是有些按捺不住的笑了起来，眼中闪过一丝寒光。真当他陈凡是软柿子？没事过来打一拳，打完后就说赔款，一而再再而三的。这次赔款就不要了，赔点命吧。黑鬼大陆地底大殿中，蜀国国王正坐在王座上，有些骇然地望向正前方墙壁上那一个个几乎同时陨灭的红点。这意味着冯奇亚大陆派出去的3000艘非洲被第一时间全部清除。这不仅仅证明了樊玉的实力，还证明了樊玉获取情报的手段好像不比他们弱。走！坐在王座上的蜀国国王突然起身，望向跪在地下的手下，眼睛微微眯起。樊玉应该要反扑了，我们去冯奇亚大陆近距离看看，带批礼物过去。我们需要重新评估一下樊玉的实力。就在这时，
他有些诧异地望向地图，有不少红点开始朝冯奇亚大陆驶去，这意味着知道这个消息的人并不少。奇了怪，其他大陆是怎么知道的？看来还是不能小瞧其他大陆，蛇有蛇道，鼠有鼠道，各有各的手段。那这回够热闹了，这附近一片海域，从来没有这么多大陆的人聚在一块。也好，这下不需要找什么理由了，光明正大的去观战就行了。与此同时，1000余艘繁育非洲全速飞行，在作战计划确定的一瞬间，反攻开始。陈凡也亲自来到一线。此时是第2天，再有3日便即将抵达冯奇亚大陆。他静静站在甲板上，望向周围空无一物的海洋。2天的时间，并未让他冷静下来，反而愈加愤怒。这份愤怒必须用战火来平复。樊玉不愿开战，但并不意味着樊玉不敢开战。这批资源他既然从樊玉带出来了，就没打算再带回去，扔也得扔在这里。狱主站在身旁的王奎快速汇报着：昨日我们朝冯奇亚大陆发射了14根携带核弹头的通天柱，之后再无动作。冯奇亚大陆那边一直在不断发来求和信，我们并未回应。陈凡轻点了下头，并没过多回应。他这2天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就是冯奇亚大陆为什么要偷袭新大陆，意义在哪？就算想偷袭拿下战果，也应该等樊玉2年保护期过后偷袭永业大陆才对，毕竟永业大陆才是樊玉的根基。偷袭新大陆根本动摇不了樊玉的根基，还会使樊玉上下极其愤怒。而且樊玉的第1届春考已经开启了。陈凡没有讲话，按照他的计划，樊玉第1届春考极其重要，他应该待在樊城亲眼度过这几日考试的。结果此时他在去前线的路上，军测的题目改一改，改成面对冯奇亚大陆的这次挑衅，樊玉要不要打？如果樊玉要反攻，制定一个妥善的作战计划，包含后勤、粮草、人员调动等。明白。王奎面色严肃的重重点头。此次樊玉的反攻行动是秘密行动，大部分人都不知晓，作战计划更是只有他们几人知道，无人知晓。永业大陆樊城第1届春考的时间到了，时间并无向后推迟，无数考生排队进入修建出来的考场。只是不少考生都有些不安地望向无名山方向，他们已经知道冯奇亚大陆派出3000艘非洲准备偷袭新大陆，以及张太平拼死将情报传回去的消息。他们在想樊玉该如何处置。狱主要开战吗？别多想。一位家长望向自己的儿子，尽可能安抚道：樊玉发展之势由狱主考虑，第1门开考学科就是阵法，你要尽可能发挥出自己的实力，这样才能谋个好职位，从而为樊玉效更大的力。伴随着钟鸣声响起，一个个考阵法的考生进入考场，身穿樊玉制服的成员面色冰冷的在考场内维持着秩序，并进行监督。在所有考生入场后，主考官才从桌子下面拿出一个阵盘，此阵盘名为加速阵盘，是樊玉从黑鬼大陆采购之物，其效果为安置在非洲上，可使非洲速度翻倍，鬼时消耗速度翻倍，限10人一组，一组1枚阵盘，限时1个时辰内开始钻研这个阵盘的阵法原理，并且尝试复刻。打造阵盘所需材料都在旁边，可自取。还原度最高的考生当为榜首。下一刻，考场内保持着相对寂静的气氛，快速组队，并去讲台领取阵盘，然后10人一组开始钻研阵盘。而主考官，也就是正阁阁主张千秋，此时正在各个考场来回巡视。这个阵盘他已经可还原到8成，所以他估摸着这次榜首应该能还原到4、5成左右。毕竟他钻研了很久，留给考生的时间只有1个时辰。可惜，哪怕还原到8成，还原出来的阵盘也没有这个效果。必须还原到10成方可使用。狱主最近交给他的一个任务，便是想办法还原这个阵盘。狱主很喜欢这个阵盘，但狱主的意思是，这种关键东西不能靠采购，必须自己想办法掌握，否则万一哪天别人不卖了或者坐地起价，就容易被握住命门。1个时辰后，考试截止，所有考生坐在原位保持不动。考场内的考官开始挨个收回阵盘，并标注姓名，准备后续评估。而在考官的汇报中，有一组没有制造出一个阵盘。张千秋面无表情的点了点头，不用和我说，按照流程走就行。这个结果他早就预料到了，因为他发现那一组一开始就用掉了很多材料，后面能打造出阵盘就见鬼了。我们是没有阵盘，但不代表我们没有成果。就在这时，这一组其中一个看起来较为年轻，但眼里却充斥着一种少年心气的男生，大步走上前来，眼神毫不闪躲地直视着张千秋和考场考官，并详细地讲出了考试过程中他们这一组对这个阵盘的拆解和发现，而且表示如果多给他一点材料和考试时间，他们便能完成10成的复刻。听完少年的解释之后，张千秋突然感觉有一点恍惚，沉默在原地久久不语。他不清楚这个男生说的对不对，现在没法进行具体判断。他这些日子一直在研究这个阵盘，剩下2成的问题始终无法搞清。可听完男生的回答后，似乎确实解决了他这些日子的一个难题。而且如果这个男生所言是真，那今年的阵法榜首可能已经定下了。他突然感觉有一点恍惚，他苦研阵法多年，到头来却没这个看起来只有17、18岁出头的一个少年悟性高。良久后，他才第一次认真打量着面前这个少年，今年18、17，什么时候成为阵法师的？1年前，家境如何？贫寒，父亲是原永业大陆西部玄武7号防线的一位守城士兵，在
去年的大撤退时，即使失去双腿，他也选择了和防线一同沦陷。后来樊玉在永业大陆西部玄武7号防线上修建了一座墓，趁着樊玉考生这几日内乘坐高铁免费，我去祭拜过一回。母亲是原永业店的一个后勤人员，在得知父亲死讯后，托人将我送到西荒岛，和永业店其他成员一同断后牺牲。还有个叔叔，我父亲让我叫他二爸，是个守夜人，一生未婚，在去年大撤退时启动于白虎9号防线。还有个妹妹，年龄尚小，13有余。大撤退时走散了，若是有朝一日我能名扬天下，他或许就能寻得到我了。话音落下，考场内的考官已经目瞪口呆地望向这个17岁的少年，身子不由下意识站得笔直一些。他仿佛看见了未来的一个樊玉核心高层在自己面前冒出来，这足够硬的背景，加上足够硬核的阵法天赋，说不定就是下一任阵阁接班人。张千秋再次陷入了沉默。所以1年前有人给了你一枚鬼石，你觉醒成了阵法师？不是。少年再次摇了摇头。1年前，永业大陆在陈玉主的带领下晋升至2级大陆，天地为之大变，有天道文字在高空中浮现。当时亿万道金色丝线浮现在高空中，最后融合成了4个金光闪闪且无比巨大的字——准羽升格。我从小对这些线条就比较感兴趣，比如蚂蚁的洞穴，我年少时极其痴迷，隐隐从这些线条中好像找到了一些规律。等我醒来后，已是3天后，才发现自己成为了阵法师，没有消耗鬼石觉醒，就自己觉醒了。之后樊玉广办私塾，我去读了1年私塾，然后便来到了这里。张千秋面色平静，他对眼前这个少年极其满意，这将是樊玉挖掘出来的第1个少年天才，未来如果不英年早逝，肯定会崛起。考试只有1个时辰，能想到这么多已经很可以了。随后张千秋没再说什么，只是留下了一句：再给你1个时辰，材料已备好，你若是能完美复原出阵盘，我会如实汇报给狱主，由狱主定夺。又过了半个时辰，阵考结束了，有人喜有人忧地走出考场。上午只考着1门学科，到了下午，考场再次开放，下午考军策，共9门学科，1天考2门，5天考完。而在遥远海域上，正站在非洲甲板上吹风的陈凡，已经收到了阵阁阁主张千秋所传来的消息：黑鬼大陆的贸易商品中，加速阵盘是极其火爆的一款商品，而如今这个商品已被他们完美复刻了出来。这意味着他们繁育的非洲速度会再次翻倍。原本因载具攻防的天道赐福效果已经翻了1倍，此时又翻1倍，那比起其他大陆的非洲速度快了可就不知多少了。非洲的速度还影响着繁育对外探索的速度，可以说这个加速阵盘自研开发的成果，比那个考生800和阵阁阁主张千秋认为的都要高。这是一件大功，天佑繁育，天佑我繁育啊！陈凡站在甲板上，握着手里的传音符，呆呆地望向远处，不知不觉就这样站到了天黑，才终于忍不住笑了出来。年轻1辈的人才迭出，这些都是繁育的底蕴和未来的希望。就在这时，绝侯急忙从怀里再次拿出一张牛皮纸，少爷，繁育那边军策这一项在下午的时候已经考完了，这是其中一位考生的试卷，你看看。陈凡顿时转移了注意力，接过这张牛皮纸，能单独呈在他手里，这份试卷肯定有独特之处。他修正了军策题目，题目是该不该打，如果要打的话，制定一个完整的系列流程，洋洋洒洒数千字，开篇第1个字就是打，立刻，马上，全面开战。而后面描述的战术虽然细节方面略有不同，但总体和他现在定制的战术方针几乎一样。陈凡看了许久后，良久后才轻声道：让他乘坐传送阵过来，我和他当面聊聊。是。瘸侯应了，急忙下去联系樊玉。很快，瘸侯回来了，身后还跟着一个有些鬓角发白的老者。万岁！陈凡回头望向瘸侯身后之人，倒是没想到能写出如此犀利试卷的人会是一个乙木年老者。他本以为会是一个正值壮年的壮汉，通过瘸侯人，他知道了此人名字。万岁！一个足够狂的名字。见过狱主。这个鬓角发白、看起来年事已高的老者急忙双手抱拳行礼，再注意到四周正处于一片茫然大海，且已近黄昏，永夜即将降临。又看见周围足足有近1000艘非洲一同在低空海面掠行，顿时微微一愣，半晌后才反应过来，眼中闪过一丝钦佩和了然。狱主深思远虑，看来考生的建议有些马后炮。樊玉早已在行军的路上了，能一手创办樊玉，狱主的远谋果然不同凡响。陈凡没有回话，只是沉默了许久后，才晃了晃手中的试卷。你这份试卷大部分题意和我谋划的一样，但有一些细节处和我想的不同。我原本计划是在2日后，也就是距离抵达冯奇亚大陆还有1天的时候，对冯奇亚大陆正式开战，并且声明无辜百姓立刻撤离冯奇亚大陆，还留在冯奇亚大陆的人一律视为敌人，如早些年樊玉向恨天宗发出的檄文那样。老者不卑不亢道：是。陈凡有些微微诧异，这件事在樊玉的发展过程中只是随手一笔，没想到这位老先生倒是知道得清楚。不妥。老者摇了摇头，其一，这会泄露我们的作战计划。冯奇亚大陆那边不是傻子，会很容易猜出我们的作战计划。此时他们可能想着我们还是要索要高额战争赔偿，或者是像上次一样轰几发通天柱，一旦有了防备，我们就很难快速登陆部署天道炮了。其二，会让对方有的放矢。狱主，你之所以说这话，就是想立牌坊，但倘若冯奇亚大陆将自己的老百姓推在前线，狱主你是开火还是不开火？这个牌坊你是要还是不要？都要了一半，剩下的一半撇了，那还不如一开始就不要。其三，我清楚狱主你的顾虑，你打算日后和其他大陆还是尽可能以和
和平接触为主，不想让其他大陆的人觉得你是一个嗜杀的人。但这影响吗？有人敢来谴责你吗？其次，牌坊同样也是弱点。倘若其他大陆日后有样学样，再和樊玉为敌时，防线都不要了，拿老百姓做防线，樊玉该如何应对？用樊玉成员的命去换这么一块牌坊，这不是一个明君该有的做法。明君是对自己人民，而不是对外人民。对自己人不明，对外人民那是暴君。这场战争如果想要尽可能减少损失的取胜，只有一个办法，就是闪电登陆快速抹除。至于日后的影响，当永业大陆晋升至3级大陆后，这些牌坊都是虚名，没有哪座大陆会因为永业大陆名声好实力弱来主动交好永业大陆，但会有很多大陆因为永业大陆实力强来交好永业大陆。倘若狱主是在考虑日后绅士的名声，那大可放心，将永业大陆带到3级大陆这个功绩，足以抵消一切的果，必是千古明君。站在一旁的瘸猴此时目瞪口呆地望向老者背影，他此时内心很想说一句：你老人家是不是寿命不多了？什么话都敢说，从来没人敢用这种口吻跟狱主说话。什么叫做立牌坊？这是什么好词吗？陈凡面色上倒是没有太多波澜，只是静静地望向老者，半晌后才突然笑了起来。你倒是什么话都敢说。老者笑了笑，没有多讲话。实际上狱主不会想不到这些，而且想得太清楚了，只不过所承受的道德压力实在有些大，而他建议过后，这份道德压力就大部分由他来承受了。他以前就是永业殿的军师，他太清楚军师的职责了，不仅仅是提供建议，更多时候还要对主公做心理建设，安慰主公，以及帮助主公承担道德压力。所以当狱主叫他来的时候，且他看见樊玉已经在行军路上的时候，他就猜到狱主要说什么了。至于瘸猴，老者不经意地看了眼瘸猴，这个狱主最看重的心腹，好像压根不清楚狱主最近在思考什么问题，至少没看到这一点。我知道了。陈凡站在甲板上，眼里带着一丝笑意，意味深长地看了眼这个说话有些许口无遮拦的老者，轻声道：瘸猴，将他送回去。是，少爷。瘸猴有些古怪地看了眼老者，随后才示意道：走吧。时间一点一点流逝，樊玉近1000艘非洲在赶路，而在永业大陆那边，樊玉第1届春考也在不急不缓地进行着。如果一切顺利的话，大战捷报和接榜会发生在同一天，当然前提是一切顺利。冯奇亚大陆那边已经有些着急了，连续数天的求和信发出去如石沉大海一般，没有丝毫回应。除了一开始樊玉发射了14枚通天柱，摧毁了他们一些重要建筑之外，也再无其他反响。此时他们已经意识到，这次可能要全面开战了。冯奇亚大陆负责外宣的人已经开始派出大量人手，在自己大陆上散播一些关于樊玉嗜杀的信息，开始调动百姓的对外一致反抗情绪，做全面开战前的各个准备。终于，在距离冯奇亚大陆偷袭新大陆第5天，樊玉的非洲到了。只见在冯奇亚大陆的西部沿海区域的高空中，近100艘顶着樊玉旗帜的非洲正悬浮在空中，未踏入冯奇亚大陆的防空炮火力范围内。与此同时，这幅场景分布在冯奇亚大陆周围各个方向：西部沿海区域3队，南部沿海区域3队，北部沿海区域1队。近1000艘非洲总共分成7队，悬停在冯奇亚大陆的各个沿海区域的领空上。紧接着，一道来自樊玉的书信快速传遍了整个冯奇亚大陆：我是陈凡，1个时辰内，请冯奇亚大陆首领亲自来西部沿海区域中断领空，商谈赔偿问题。1个时辰过后，人未至，全面开战。很快，这个消息便传到了冯奇亚大陆之主耳朵里。正在大殿内来回踱步的老者闻言，顿时眼睛一亮：陈凡亲自来了，好像还有回旋的余地。随后才急促道：带我去传送阵。这就赶去，顺便将陈凡所在坐标发送给那些来看热闹的人，希望其他大陆的人能帮忙劝和。可他不知道的是，这是陈凡采纳了军师建议中的第一步，假装和谈。这片海域已经很久没有这么热闹过了。同样站在一艘非洲甲板上的老者有些感慨地叹了口气后，才开口道：走吧，去看看最近这个刚晋升至2级大陆的樊玉有什么名堂。他来自于一个叫撒哈拉大陆2级老牌大陆。这一幕不断发生在冯奇亚大陆附近各个海域上空。一众赶来吃瓜的人终于得到了一个具体吃瓜位置，快速朝坐标位置赶去。而远在护翼大陆的鬼皇95此时正盯着樊玉日报上冯奇亚大陆偷袭新大陆的消息，有些唏嘘道：这回你看着吧，这冯奇亚大陆这回肯定是糟了，要完蛋了。不好说。身旁的军事老鬼摇了摇头，前面几次也都和解了，而且樊玉没有明显的军事调动。目前来看，最终结局还是比较偏向一个高额战争赔偿的可能。嘿嘿，那是你不懂陈凡。鬼皇95晃了晃脑袋，前面几次可都没死人。陈凡最爱惜自己的手下，如今刚建功立业，发现了第一座稀有岛屿的张太平就这样死了，陈凡不可能没表示的。更何况秘密军事调动咱们又不知道，你且看着吧。我赌这次肯定和谈不了，8成得开战。但老鬼有些皱眉道：这不符合一个大陆的未来预期。永业大陆刚晋升至2级大陆1年，如今正在发展期，实在不适合迎来一场全面战争。我不懂什么大陆预期不预期的，但我懂陈凡。最近鬼皇95的日子过得颇为舒坦，也不需要晨跑了。那个虚幻玄武着实厉害，哪怕他死而复活了，也都能再次追到他。
但能量终究不是无限的，能量耗尽后也就消散了。他亲眼目睹了虚幻玄武消散的那一幕，说实话，他当时还感觉心里有些堵得慌，像是亲自送老友离别。他有些惧怕离别。第二天下意识跑了一圈后，才反应过来，身后已经没有虚幻玄武了，有些闷闷不乐地回到护翼大陆。这些日子他一直在思考，要不要求陈凡再用玄武炮轰他一下，有些不习惯。冯奇亚大陆西部海域中段，近百艘顶着梵域旗帜的非洲停在高空上，陈凡一袭青衣拄着翡翠手杖，面色平静地站在一艘非洲甲板最前方，而瘸猴则是默默地跟在身后。除此之外，看不见任何一个梵域成员，唯有一主一仆，以及这近百艘非洲下方全都伸出了一门小巧且银白色的炮塔。明眼人一看就知道，这是20级天道炮。很快，越来越多的非洲聚了过来，这都是其他大陆的非洲，但基于礼仪，非洲舰群停在了较远的位置，只有一艘洛丹非洲靠近陈凡所在的非洲陈玉主，一艘非洲缓缓靠近陈凡所在的非洲停在几米开外，一个大门牙极宽并凸起的鼹鼠如人般憨态可掬地站在甲板上，双爪抱拳沉声道：“在下来自鼹鼠大陆，是鼹鼠一族的族长，感谢陈玉主这些日子所出售的绝地傀儡，对我们帮助很大。”不用，陈凡并没有摆什么架子，脸上也看不出愤怒，只是轻声笑着道：“我们也赚取了鬼石护力而已。”他还不知道，他的绝地傀儡被出售到了鼹鼠大陆，看来应该是黑鬼大陆卖过去的。如果可以的话，鼹鼠大陆的族长，这个站在甲板上的鼹鼠有些迟疑道：“尽量不要开战。永业大陆刚晋升至2级大陆，可能不知道这片海域的状况。近几年较为平静，但往前几年是有大量鬼潮肆虐的。一旦开战，双方大陆都受损。等这片海域鬼潮肆虐的时候，对我们大家都会有影响。”陈凡轻点了下头，没有多说什么，看来是来劝和的。任何时候都少不了和事佬的存在。伴随着越来越多的非洲聚集在这里，陈凡也第一次知道这片海域竟然有这么多大陆。看来商德的探索进度还是太慢了，大陆名字和他们报出的坐标都记一下。陈凡没回头，轻声道：“晋升至3级大陆需要其他10座大陆的泥土，到时候从这些大陆去拿。”是。此时来看热闹的大陆已有9座，而终于，此时冯奇亚大陆之主所乘坐的非洲才姗姗来迟。陈凡这艘非洲停在了距离陈凡数米远的位置，没有过多开场白，直接开口：“首先，冯奇亚大陆并不是去偷袭新大陆的，我的近3000艘非洲没有对新大陆开一次火，那是冯奇亚大陆的对外探索非洲。反而在我们冯奇亚大陆根本没有开火的情况下，梵域非洲伪装成黑鬼大陆的非洲，没有任何征兆的对我们的非洲开火，致使我们冯奇亚大陆3000余艘非洲悉数尽毁，损失巨大。这账怎么算？”一旁站在另外一艘非洲甲板上的黑鬼大陆蜀国国王下意识摸了摸鼻子，还有他们的事儿呢，他还真不知道这件事。话音落下，周围一众赶来的大陆之主也纷纷有些面面相觑，这开场白和他们想的有些不一样啊。好像说的也对啊，虽然明眼人都知道那冯奇亚大陆就是奔着偷袭新大陆去的，但不是还没开火呢吗？就被你们梵域非洲灭了。冯奇亚大陆之主开场白讲完后，才不紧不慢地端起一杯茶水，轻抿了一口，等待着陈凡的回应。内心基本上已经有了70%把握，赔偿肯定是得赔偿的，但嘴炮肯定得打一下，这样可以尽可能的减少赔偿，这就是谈判的艺术。更何况说句不好听的，你梵域生了个什么气？你们有什么损失吗？除了死了几个人，你们损失一座非洲吗？有一块大陆遭到轰击吗？损失多的难道不是他们？真要论赔偿，应该梵域赔偿他们才对。陈凡站在甲板上安静地看着这一幕，盯着冯奇亚大陆之主突然笑了起来，随后深吸了一口气，换上一副有些年轻气盛的面庞，怒吼道：“胡搅蛮缠，分明是你们冯奇亚大陆挑衅在先，如今又满嘴胡搅蛮缠。好，既然如此，那就全面开战。瘸猴，下令炮轰。”是。瘸猴面色严肃地从怀里掏出传音符，数息后，刺耳的音爆声从远处传来，只见足足20-30根携带着炽热白光的光柱正从天边疾驰而来，快速划过一众人头顶上空，直直轰向冯奇亚大陆的北部沿海区域，直至消失不见。没人知道这些炽热光柱轰哪了，但都清楚肯定是落在冯奇亚大陆腹地。紧接着，冯奇亚大陆之主有些面色难看地放下了手里的茶杯，一时间，所有大陆之主都变得面色凝重了起来。他们突然意识到，梵域好像并不是奔着完全谈判来的，而是真的抱着一言不合立刻全面开战来的。这就意味着不能纯粹看热闹了。冯奇亚大陆几个防线区域都遭到了轰炸，这边是计划的第2步，多处发起佯攻。在听见手下汇报上来的消息后，站在甲板上的冯奇亚大陆之主沉默了许久后才开口道：“300亿枚鬼石作为战争赔偿，我希望接下来的10年内，冯奇亚大陆和永业大陆秋毫不犯。”不够。陈凡坚定地摇了摇头，我刚才轰出去的那些通天柱造价都不止这个数，至少补偿2000亿枚鬼石和冯奇亚大陆所拥有的一座稀有岛屿，虚化于梵域名下。陈玉主站在另外一艘非洲甲板上的和事佬，来自一个叫好猫大陆的大陆之主，有些眉头紧皱。你这就不是抱着诚意来的，没有哪座2级大陆能给得出这个数目战争赔偿。我希望你不要儿戏，给一个实际的价格。你还年轻，战争不是过家家，等你以后到了我这个年龄就知道了。陈凡面色毫无表情，偏头望向这个中年男人，一字一句道：“关你屁事！你是哪里冒出来的？
有你说话的份。陈凡当着一众大陆之主的面，被陈凡劈头盖脸的骂了一顿时，这个中年男人有些挂不住脸的阴沉道：“叫你一声陈狱主是给你脸，别给脸不要脸。你一个刚晋升至2级大陆的，见到我应该叫前辈。说句不好听的，你再逼一句，我和冯奇雅大陆一起打你，你信不信？”一时间剑拔弩张，事情发展到这一步，有些发展的太快了。周围一众大陆之主都愣在原地，没想到突然变到这一步，而冯奇雅大陆之主眼珠子却咕噜咕噜的转起来，好像有转机。如果2座大陆打樊玉的话，那就另说。不信，站在甲板上的陈凡笑了起来。此趟他清除冯奇雅大陆是次要任务，主要任务是建立威慑，确保日后能持久发展，不被人挑衅。有人这样挑衅，他肯定不能忍。这次要是怂了，那就得被人欺负一辈子。而且在他的作战计划中，本就有那批非洲不是冯奇雅大陆派出来的，可能要同时迎敌2座大陆的计划。反正樊玉还有2年保护期，大不了新大陆他不要了。瘸猴给樊玉传令，继续轰炸。坐标：冯奇雅大陆北部0.3万公里的好猫大陆。来，陈凡盯着不远处的那个中年男人笑了起来：“老子就轰你了，同时开战，老子处你！”场面一时间变得极其寂静。站在甲板上的中年男人此时面色阴晴不定，不断变化。他没想到陈凡压根就是个疯子，如今给他逼到了一个极其尴尬的处境。开战？战他妈！樊玉还在保护期呢，只能打个新大陆，有屁用啊！但不开战，此时他又被逼得有些下不了台。他没想到陈凡会一点面子不给他。就这样，这些在自己大陆都是一言九鼎的大陆之主，此时都僵在了原地。这个谈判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往下推进。算了，黑鬼大陆的蜀国国王硬着头皮开口道：“有什么事儿不能好好谈？”别，话音未落，只见3道炽热光柱突然再次从天边疾驰而来，朝远处疾驰而去。看方向，正是好猫大陆。真轰啊！蜀国国王有些愣在原地，不是这玩意儿不要钱的吗？口舌之间就砸出去了。平时和你们樊玉交易的时候，也没看出来你们樊玉是不差钱的主啊，连加速阵盘都不舍得多买几个的。那啥，他望向中年男人讪讪道：“这次肯定算不了了。算了，你们打吧，有什么战略物资需求的可以联系我，我卖2家，哦不，3家。冯奇雅大陆你那边肯定也要参战的对吧？”黑鬼大陆一向中立，不站队。所有人都望向好猫大陆之主，准备看接下来好猫大陆之主的反应。但只见这个中年男人站在甲板上，双眼紧闭，深吸了几口气后，才缓缓睁开双眼，直勾勾盯着陈凡，一字一句道：“陈狱主，好魄力，由衷希望你可以一直如此年轻气盛。我等你2年，希望你在2年后的大陆保护期过后，说话依旧能如此硬气。我们走。”说罢，非洲便开始掉头，显然准备离去。这场热闹看不了了，自己已经变成热闹了。不送。陈凡站在甲板上，面色平静的轻声道：“10日内，我希望好猫大陆能将100亿枚鬼石的战争赔偿亲自送到新大陆，必须是你亲自送来，否则拒收。”原本已经压下心中怒火，准备忍气吞声的中年男人，突然怒极反笑，站在甲板上，转头望向陈凡：“你觉得我会送吗？我觉得你会送的，我看人一向很准。”陈凡笑了起来：“那你就等着。”好的。在好猫大陆之主离开后，陈凡才再次望向冯奇雅大陆之主：“2000亿枚鬼石，1座稀有岛屿，今日能兑现吗？不想掏钱也行。开战，我樊玉肯定能在接下来的2年保护期内磨死你冯奇雅大陆，不信你可以试试。”周围一众大陆之主有些面色古怪地望着这一幕，他们从没想过大陆保护期可以这么用，只攻不守，好像确实有些无敌。但问题是，一般2级大陆在保护期的时候，哪有对外开战的能力？基本上这3年都是在发展，而且还是小发展。这个时候还得小心翼翼地对外探索，拿到其他大陆的泥土，才能升级大部分建筑。这个过程需要消耗很久时间，没有哪个势力像樊玉一样，刚晋升至2级大陆就有2座大陆。他们在座所有人，还是都只有1座大陆呢？冯奇雅大陆之主面如死灰地沉默了许久后，才一字一句道：“2000亿枚鬼石真没有，而且冯奇雅大陆也根本没有任何稀有岛屿，这个想给都给不了。鬼石最多能给500亿枚鬼石，最高价格了。这片海域从来没有过如此之高的战争赔偿。”陈凡盯着冯奇雅大陆之主的眼睛，这个数目确实不少。樊玉所储备的鬼石也就1000亿级别而已，不够，2000亿枚真没有。不行你就开战，冯奇雅大陆没有软弱之辈，真要跨海域之战，我就不信你们樊玉能有多少发通天主。冯奇雅大陆之主声音中隐隐有些愤怒和憋屈地威胁着：“各位，以前我也从没求过你们，今日你们也看到了，是樊玉咄咄逼人，给了一个不可能完成的战争赔偿。今日但凡能帮我说一说话的人，我都记他一个人情。”陈狱主，撒哈拉大陆之主迟疑了片刻后，还是开口道：“要不再降一降？2000亿枚鬼石的战争赔偿，确实有些拿不出来。1000亿的话，或许冯奇雅大陆可以凑一凑，凑不了。”冯奇雅大陆之主摇了摇头，坚定道：“1000亿枚鬼石肯定没有，最多500亿枚，多出来的你给。”撒哈拉大陆之主有些无语地望向这个老者，怎么听不懂好赖话呢？谈判哪有一次性降到底的？先降一次，不就有了第2次？而就在冯奇雅大陆西部海域中段，一众大陆之主在这拉拉扯扯的时候，另一端，冯奇雅大陆北部长达700公里的海岸线已被悉数洗地轰炸一遍，此时是一片狼藉。在无人关注的地方，樊玉非洲已经登陆，数千号后勤阁的人开始在沿海沙滩上狂奔，所有人都盯着手里的鬼皮地图，哪个建筑该部署在哪个位置，早已有了具体标点规划。铜管开始快速铺开，鬼火开始齐
刷刷的快速散开，并未点亮，以免暴露在鬼皮地图上。这是第3步，尽可能保持隐蔽。大量后勤阁成员乘坐非洲，忙碌在沿海700公里的海岸线上，并铺设出一座座传送阵，通过传送阵来快速移动，完全不计成本。此时他们在抢速度，抢在冯奇亚大陆还没反应过来之前，一根根铜管开始铺设在长达700公里的沿海海岸线上，一座座噬魂雕塑被摆放完毕，一座座鬼火也安置完毕，直至已经将战争赔偿降到1300亿枚鬼石的陈凡准备继续打嘴皮，身后瘸猴突然上前低声一步：“万事俱备，只欠东风了。”陈凡面色毫无波澜地轻点了下头，随后才望向冯奇亚之主：“我进船舱喝杯茶，希望我出来后你已经给出我一个满意的答复。”随后转身朝船舱走去。下一刻，船舱内的传送阵被激活，他来到了冯奇亚大陆北部的海岸线，一眼便看见了地面上画出来让他建造石基城墙的白色线条，没有丝毫停顿，一座长达20米的石基城墙拔地而起，周围一堆后勤阁成员扛着天道炮就冲了上去。紧接着，他又踏向旁边另外一座传送阵，又出现到了另一片区域，如法炮制，一座长达10米的石基城墙再次拔地而起。和谈2000亿枚鬼石，一座稀有岛屿。从始至终，他这次的目标都只有一个，不求赔钱，但求赔命。有什么话都和我的天道炮说去吧。至此，计划只剩最后一步准备抹除。而冯奇亚大陆西部中段区域沿海上空，几个大陆的支主正在唠着闲嗑。就在这时，陈凡笑呵呵地掀开船舱帘子，走在甲板上，望向一众大陆支主，轻笑着道：“让诸位久等了，这件事也该告一段落了。”陈凡，1300亿枚鬼石不可能的，我依旧保持我的底线，最多500亿枚鬼石，多一枚没有。这已经是这片海域里最高的战争赔偿了。不要了。你说你不要了？不知为何，当对方说出不要了的那一瞬间，他突然涌出一阵想要快速逃离此地的冲动。不要了。自我介绍下，我叫陈凡，数年前一手创建梵域，崛起于江北荒原雨季里，带着永业大陆晋升至2级大陆。这些年里，大小危难我都经历过，但张太平，梵域商阁17组州长，为梵域探索到了第一座稀有岛屿。梵域已在永业大陆为其准备好了庆功宴，在返程途中死于冯奇亚大陆之手。还有驻守在冯奇亚大陆上的梵域暗阁族长及成员，我不知晓他们的名字，但他们应该是知晓我的名字，因不愿被活捉成为谈判筹码，跳崖入海，命牌皆碎。我这一辈子从一开始在雨季里，我的目标就很简单，我真的没有什么征战天下的梦想，我就只想安安静的待在自己大陆上，有一个足够安全的大陆，可以不用担心看不见明天的大陆，可以将所有鬼潮拦在大陆外面。后面又多了一个，我希望做一个好老大，我希望让跟着我做事的人有一个好的归宿，好的结局。前面几次冯奇亚大陆的挑衅我都忍了，只是当张太平拼死回消息告诉我冯奇亚大陆派出非洲偷袭新大陆时，我便知道有的人啊是养不熟的，面是人面，但心是鬼心，这样的人应该被清除。所以这次我不打算忍了。喂，听好了，梵域正式对冯奇亚大陆宣战。话音落下，一众大陆之主纷纷僵在原地，有些满眼骇然地望向陈凡。身为大陆之主，说出来的话可没有放屁的。这话一出，基本上这场战争是不可免的了。好，那就全面开战！老子倒要看看你有多少发通天柱！我们走！走？往哪儿走？这么多大陆之主大老远跑来一趟，总得让他们看场精彩的烟花不是？学侯，传令，清除冯奇亚大陆计划正式启动。